好，我们一起想到的问题哈、哦，那么刘老师刚才讲到，那就是现在的书写存废的问题哈、哦。现在大家见底的背书了哈，莫衷一是哈。那从圣贤的经典中哈、哦，有没有可以给莫贤开始的？好，请坐。这个我们哈、哦，这个就是当这个国民嘛哈、哦，我们也都是很奉公守法。那我们要了解到哈、哦，那个所有的一些法官啊，他在判哈、哦、那个死刑的时候啊，一定是非常慎重的，因为他那个一判下去啊，就是杀的，没有利息哈、哦。那为什么他会判他死刑呢？就是他所有的行为啊，已经不容许在我们群居社会里面哦存在。假如说让他存在的话，那善良的人啊，就倒霉了。啊，所以哦，他要经过哦那个三审三审，经过三个哦阶段的。啊，三个阶段竟然三个都判死刑的话，那一定呢，他罪无可犯。就是不能逃避啊，一定要执行，让他呢跟呐、啊、哦这个善良的哦哎这个哦人民啊隔开，这样呢社会才有公义啊。你不能说哦我不执行死刑，死刑是杀人，不是那个意思啦。所以我们要了解到，众人哦说你应该死，那个是众人判你的，不是你个人的问题。是整个社会啊，那个叫做共识。不然那一些受害的家属啊，他的心里要怎么样？是不是很不平？哦，他心里面一定不平啊！社会没有公义。那假如说我们生活在一种社会没有公义的情形之下，那整个社会会混乱，已经哦乱来了。反正哦，再怎么做，都不会被哈、哦、判死刑，那、啊、是不是会越来越恶？我杀一个人也这样，我杀十个人也这样，对不对？那越来就越不像一个社会了。所以哦，我们就是了解到，一定有它哈、哦、背后的原因存在。那个背后的原因呢，就是你事先你都不遵守社会公义啊，你都不遵守。哦，你危害到善良百姓，哦，做出那一些呢，哦，那个人神共愤，哦，那一些哦举措出来，那个哦那么多神都判死刑，那个执行是应该的啊。我们不能说哦用妇人之仁然后来看啊，因为哦他先接受啊我们凡尘王法的制裁。到地府啊，还要接受地府的制裁，不是光一个哦。这个凡尘这个是多的，然后呢，到地府去啊，你有什么罪过，还要再去接受哦那个地府的制裁，那个才是哦真正的苦的地方所在。那我们在凡尘，可以说哦，那个一枪杀哈、哦，没有什么苦啦，嘣，那个死去啊，有什么苦？还有那边挖，我们所有哈、哦、那个纳税的钱啊，要去养它，你愿不愿意？不愿意呀、啊，哈、哦，你企业拍狼，哦，怎么会愿意？不愿意。所以我们了解哈、哦，这个社会有公义啊，有那个哈、哦、义理存在，哦，啊，我们要维护，啊，真正的哈、哦，做不好的，大家都知道不可以。他受到国家法律制裁，应该不是这个哈、哦、是真理吗？你假如说都不执行的话，那我们整个人民哈、哦、这个心呐、啊、就很哦没有那一种哦指望了、啊。最后这个派拢赶快，阿丽娜的最后就变成这样了，哦，那整个都不行了，伦理道德啊沦陷的，所以那个哈、哦、我们要了解到。哦，大家说应该是大家杀他的，不是哈、哦、一两个人杀他的，所以我们要维护哈、哦、那个整个社会的那个公理，哦那个
正义、一定要维护。好，超过时间。